好，接下來趕快看軍事消息，75艘哦，中國大陸的部分是碾壓了美軍的47艘，中美的水下霸權現在呈現一個死亡交叉。等一下我們會來看具體的數字，而美軍現在發現的問題就是它的神盾艦南海癱瘓了整整4天，而且呢，另外有一艘是他們的核潛艦，苦等了11年都不能修，乾脆宣布最新消息退役吧。中國大陸的部分，等一下我們也會來看到，現在有3個船廠正在狂造艦下水餃。好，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特別的來做解析。好，美軍現在最害怕的，可能不是被中國大陸的這個任何的炮彈給擊沉，而是船壞掉沒有地方修。我們要來看到最新的消息是第7艦隊的神盾艦。這個是班福特號，在7月24號當天，在南海的時候，突然間發生了電機故障的事件。發生之後，全艦整整失去了電力，長達4天的時間。這代表說，上面任何的設備，比如說從空調、廚房都不能使用。當然了，什麼淋浴間廁所飲水設施都會因此停擺，不能用，完全的受到影響。所以這時候怎麼辦呢？最後呢，乾脆就是美方這邊說，那我們派一艘拖船好了，把它拖到菲律賓的蘇比克灣來暫時進行維修。而目前來看，負責替航母擋飛彈的神盾艦，是不是如果說它長期的都失去電力的話，根本未來就只能飄在海上當一個巨大的靶子而已嗎？事實上，這不是第一起事件單一個案了。今年的5月份，不知道大家還記不記得第7艦隊的希金斯號也曾經因為又是電力故障的問題，所以呢，當時停擺也是在上面長達了數小時的時間，等於說短短4個月已經發生了2次哦。再來，我們還有看到另外一個問題，就是美國海軍現在在維修跟造船的體系也發現了這個量能不足的問題，特別要來看到這個是伯伊西號核潛艦，原本應該要進行大修的，我們剛剛提到了，結果他一等了11年都等不到任何一個船廠可以幫他修哦，只好最新消息是在今年的4月宣布直接退役。好，所以節目一開始先請教相之哥，首先是班福特號4天在上面斷電，直接成為海上標靶嗎？再來就是有關於美國的它的維修跟造船體系，是不是也長期出現了非常嚴重的問題？相之哥怎麼看？好，美國海軍在列入國會登記的大大小小的服役的艦艇是355艘。我們知道航母10艘嘛，但還有包括這些驅逐艦這一次，那現在正在服役上，就是說戰鬥服役的是287艘，各位這些全部都要維修啊。所以其實現在美國坦白說，我們說框架上這個結構的問題，首先第一個是整個在這些船艦戰備本身都會有耗損，第二個部分軍工體系，就我們剛剛提到船塢的這些東西，它就很大，是一個大結構產業鏈的問題。第三個，這個艦艇本身更新設計。就是換代來講，它這個東西也都是要運用到，所以現在有很大的方向上的這個處理，還有另外艦艇上面跟艦外面，它就是一個巨大的，它不是打戰或維修，它是一個管理體系，這4大問題。好，但這些問題我們扒開來看，其實我自己覺得最核心、最核心的是最真實是人力欠缺。都知道現在這人力是很可怕的，所有這些以維修來說，你需要的焊工、管工、技術工。現在他平均年齡是快55歲，都要退休了，年輕一輩訓練不足，所以呢，這裡頭也 AI 也都用不上，所以呢，現在像中國在美國當中，他那個伯伊引號9年維修還沒有辦法修好，因為很多的工藝是失傳的，不只是人力的問題，但我認為很嚴重哦。目前來講，在整個當中，約莫有45%的美國，而且他們都在加班，這些工人要加班。為什麼招不到工人？大家不要忘了，現在你這個半導體要做這些基建中心、電動車，這些焊工都同一批人呢，人家給多少錢？你現在船塢人給多少錢？好，第二個我個人認為最嚴重，它就是船塢不足。美國從先前20大戰之後，原來有20多個大的船廠船塢，現在後來到6座，6座當中真正能夠維修運作、維修的4座，而當中能夠再做新艦艇的只有2座。所以你看這樣子規模，355艘都要維修，那有可憐啊。好，再來艦艇的部分，不止船塢啊，
艦艇上面也要維修技術的部分，所以23000這些軍人在負責技術維修的部分，也是健全都招不到人，所以更不要說我們講擴軍的目標以及當中技術的換代、武器的迭代，所以這個全面性的問題，我認為核心還是人力不足，而且到現在沒有辦法來解決。好，在那另外一方面，我们就要來做對比了，因為中國大陸現在另外一方面則是在瘋狂的下水餃。我們有看到一個具體的數據哦，2021到2025年之間，中國的核動力潛艦水下數量總噸位正式的超過美國了。其中是渤海造船廠快速的提升它的核潛艦的量產的能力。那麼2026年，我們來看到一個火力指數顯示，中國已經是全球它的潛艦建造速度最快的國家，中美潛艦數量現在差距只剩下5艘而已了。五角大廈更預估呢，現在造的這個造艦速度，中國到了2029年的話，它可以達到75艘的潛艦。美國的國會研究處則是警告，這一些隨着老舊的，比如說洛杉磯級加速的退役，美軍的攻擊型核潛艦到2030年可能只剩下47艘。那麼美國海軍最新規劃更悲觀的，2030、2031攻擊型的核潛艦可能甚至只剩下45艘而已，會呈現在2030年成為一個關鍵的一年，就是說中美之間他們的水下戰力會不會呈現一個死亡交叉呢？那如果真的發生的話，對於接下來的印太地區的格局又會有什麼樣的影響？謝大使又怎麼看？現在以海軍實力來講的話，美國在2個方面還是遙遙領先中國大陸啊，這個我們不得不承認的。第一個就是航母，美國有11艘航母啊，中國大陸現在目前只有3艘，而且美國航母全部是核動力的。這是第一個，美國遙遙領先。第二個就是這個核動力潛艇的部分啊。那這個 IIS 這個報告它公布這個數目，因為它這個數目大家都不是弄得很清楚啊，因為大家都保密啊。他說，美國核動力的潛艇基本上一共71艘服役中的，中國大陸有32艘，所以這個中間就已經比中國大陸核動力潛艇啊，傳統動力的沒有算啊，那71對32。那剛剛講的就是說，2021到2025是這一段時期下水的中國大陸的核動力潛艇的總數目，跟它這一些潛艇的總噸位是大於美國而已，就是這段時間它的造的船的數目比較多而已，就是2021到2025。他說這個趨勢可能到2035的話，中國大陸可能會反超。那看起來是有可能。為什麼？因為美國現在它這個71艘核動力潛艇啊，核動力潛艇基本上分2大類，一種是核動力的攻擊潛艇，第二種是核動力的戰略性這個導彈發射導彈、水下導彈的潛艇。所以在這個71艘，美國有53艘核動力的攻擊潛艇啊，這是美國在水下力量裡面現在稱霸世界的最重要的一個項目。這些核動力潛艇它最大的它的特色是什麼？它可以永遠的續航，它不必加燃料的。對，而且它潛航的時間也非常的長，所以這個就是邊就是說神出鬼沒，你真的很難控，你真的很難以反潛是很困難的。那這裡面它的攻擊潛艇53艘，戰略潛艇18艘。那 IIS 這份最新的報告裡面，今年這份它揭露中國大陸核動力這個潛艇，包括攻擊及戰略潛艇，一共是32艘。他認為這裡面一半是攻擊潛艇，一半是這個所謂戰略潛艇，所以整個數目還是有一段還蠻大的差距。尤其在核子動力的攻擊潛艇部分中國大陸目前九力是093，還有093B，這個加起來可能不到差不多10艘。那還有就是說在研發中的傳聞中的有095。093上面還有095，對，還有097，這些都在傳聞中。可是呢，好像西方媒體也很難找到它真正的這個照片。095的好像有變。那這些戰略潛艇中國大陸的話，我說戰略潛艇就是094，還有096。那還有比較老的一點，就是說攻擊潛艇有091，還有091，還有就是說戰略有092。所以整個加起來大概就32艘，那所以這個數量上還差很多。對，那中國大陸有一些這些居民也說，中國大陸在幾個問題上還是有待克服。第一個就是靜音的技術上面，潛艇一定要聲音要小。
第二個就是反應堆的小型化，核動力就是船上裝核動力，它要把它小型化。第三個就是反潛作戰的實戰經驗部分哈，這中國大陸在未來幾年還是需要克服的還蠻多的。所以不過這一份報告已經這個給美國指出哈，在水下的核動力攻擊力量上面哈，中國大陸已經在急起直追了，美國要小心了。好，這是中國大陸的水下戰力正在快速的造艦當中。那另外一方面，我們也看到，因為它迭代的速度非常的快。那最新我們要來請將軍帶我們看到，這是2月份的時候，當時的衛星拍到了一艘。今天我們來研究它到底是什麼？它是第一艘外界普遍認為是到底是095呢，還是其他新一代的攻擊核潛艦？先來看到它的小檔案，中間我們來看到 CG 寫說，它包括它有 X 型的尾舵，可以提升它的水下它的這個操控的效率，再來它的泵噴的推进可以降低噪音，然後它具有垂直發射的空間，可以搭載反艦跟對陸的巡弋飛彈等等哦。再來，它有一個特徵，就是它的艦橋了，小到幾乎消失哦。这種極小化的帆罩可以降低水下阻力跟亂流等等。而且呢，現在美軍還很緊張的一件事情是說，俄羅斯有沒有在這當中來幫忙提供一些技術的合作，向中國分享這一些潛艦的相關技術，包括剛剛大使也提到了嘛，現在大陸很需要的就是它的靜音的效果，還有推進跟其他的這個水下戰力等等。張將軍怎麼看目前這個？看到了新潛艦可能是哪一艘呢？我認為這個095這一型的潛艦，核子動力攻擊潛艦呢，做了大幅度的改良。因為針對戰場的環境、水下作戰的特性來做修調。你看它以前都是 X 舵，現在變成以前的都是十字舵，現在變成 X 舵，可能就跟流體力學這個地方所能夠產生的噪音降低不容易被發現，所以它把這個舵的形狀擺置的形狀。變成 X 舵，我想將來 X 舵可能是未來的趨勢，因為對流體的配合度是最高。第二個，我們看它的帆罩帆罩變小，這個帆罩我們就講到艦橋凸出來那一塊，你如果變小，那就變成整體就要出來了。你帆罩變小，所產生的擾流就變小了，那你這樣的話是不是更難被發現？那這樣的話，它前面的那個體積是不是更大？它把這個縮小的，把這個空間放在最下面，所以它一旦下面更大了，那你這樣的話載彈量，它就除了是發射魚雷之外，也可以說潛射式的我們叫做反艦飛彈，還有一個潛射式的反艦魚雷，它這個上去之後推上去之後到了目的地到海裡面變成魚雷，那這樣的話它的隱匿性增加了。然後另外一個，它這個推進技術，我們講的無軸棒噴，那無軸棒噴推進那不一樣，因為以前都是齒輪，那齒輪聲音就大了，大家帶動嘛，這個軸嘛，你有軸在那帶動，然後聲音就會出來。我現在沒有，我現在是無軸棒噴推進，那這樣的話，換句話說，聲音整個降噪，噪音一小很難被發現。另外一個，這095，它是單殼它下的水深能夠最深極限可以到了500公尺，哇，那你怎麼去發現它？它降那麼深，它作戰區在哪裡呢？作戰區設定在南海，設定在第一島鏈，這個專門什麼？這個對大型軍艦。